打到第3章后才发现，身外身法、定身棍花加上广志这3件套是真的好用，有了这些，宗门之力都没班上了。大家好，我是旅游博主虚空独城，本期视频是我黑神话悟空考据式通关的第14期，我们继续慢通第3章小西天，挖掘所见文物的原型，建筑为主，其余为辅。之前我们在雪山中看到了这样的一个小和尚，他让我们在这附近拜一拜周围的弥勒佛。出门拜佛之前，我们先来考证一下附近的小玩意儿。这个小金壶的原型是明代文物铜赞花金六方之壶，此件文物现藏于首都博物馆，之前曾经到苏州展出过。而旁边的椅子与它最像的文物原型，便是官复博物馆的藏品明万历黄花梨双龙如意云头纹靠背板交椅。我们之前看《水浒传》里说谁谁谁做第几把交椅，这交椅还真不是一般人做的，交椅和马扎同根同源，但比马扎尊贵的多，得是拥有一定地位的人才能有做交椅的资格。而我们需要拜的第4尊弥勒佛，则都是明代及明代之后的弥勒佛像，此时候的弥勒佛则是我们所熟知的胖弥勒佛，更早期的弥勒佛根本就没这么胖，都是瘦弥勒。后来他们的形象和民间布袋和尚的形象融合到了一起，才有着笑脸迎客的胖弥勒。游戏中弥勒佛的造型便是现实中的铜鎏金戴冠弥勒像，我是从拍卖网站找到的，目前没人出价，这就是在等待天命人呢。现在我们飞起无人机看一看这周边的场景，这些在8月8号的预告片中都已经出现过了，取景地也被扒得差不多了，但或许还有人不知道，所以这里还是略说一遍。此处的2尊造像取自蓝田水陆庵的斜视造像，另一侧还有2尊也是从蓝田水陆庵取的景，但是位置镜像了。而上方的这2处石窟造像则取景自四川安岳石窟的50到51号龛。再仔细看下方这2龛，发现它们是上方大龛的缩小版，而这一片非常像是云冈石窟的某一处窟龛，由常见的千佛龛和2佛并座组成。具体详解参考我的云冈石窟视频。至于洞里的造像，等爬上山了再说。某尊弥勒佛的附近还有2扇木门，这又是把观音禅院的山门给复用了一下。然后我们拜完4尊佛像回去的时候，可以继续找小和尚推进剧情。其实此时山间已经多了一尊大佛，但目前还看不见，所以等到了再细说。小和尚非说有路，朱二叔非得说没有，最后俩人争起来了。小和尚飞走了，猪八戒也离开了队伍，又变成我们自己赶路了。从这个位置我们不难发现，右侧还有好多石窟，基本都是刚才石窟素材的复用，但是这边佛和菩萨还有天王力士的头基本上都丢失了，这就意味着其现实原型的头都已经被盗卖走了，甚至有很多都流失到海外去了。我们在这个位置能看到鉴察坊3个字，现在我们换成航拍模式，就不难发现这个牌坊的位置就被设置在大佛的肚子上。鉴察坊取景的位置便是位于山西省临汾市襄汾县的汾城古建筑群中的鉴察坊牌楼，而大佛的取景地一般被认为是福建瑞岩山的大佛。我把现实中的大佛给镜像过来了，这个姿势就很接近了。而内部的场景则大量使用了山西平遥双林寺的玄素。其实平遥双林寺的旅游视频我都准备的差不多了，争取国庆后就给它做出来。从这边走出去，再往前一段就遇到了黄梅的4大弟子之一不白。在游戏正式发售之前，我们早就在宣传视频里见过他了，那时候大家叫他僧面。他用刀子划的也是双林寺的玄素造像，出狱不白不好打，再打就简单多了。开场一个金刚大倒锤，然后再放猴子猴孙一顿王八拳乱锤，打到半血就行，因为不白直接就跑了，一阶段战斗就结束了。然后我们发现之前反反复复用过的山西蓝田水陆庵造像在这边又出现了，游客太爱水陆庵了。然后我们一路追过去，又看到墙上有好多浮雕，这又是蓝田水陆庵的素材，取的是这一块位置，无论后边的楼阁还是手上的葫芦都被还原了。然后我们来看这尊佛像，它仍然是取景自蓝田水陆庵的佛像，取的就是这一尊。仔细看背光区的花纹是一模一样的，这个山洞里的其他佛像就不用看了，用的全是这一尊。两边的灯则是我们在前几集里说过的那盏现藏于广东佛山大观博物馆的青铜灯。从这边走出去之后，还能在道路的左手边看到一排无头菩萨造像，这就是四川安岳千佛寨的无头菩萨龛。再往前走一段，就能再次遇到不白，这次打他有经验了，当然就轻松多了。我发现用身外身法召唤一堆猴子猴孙之后，打这些头目就轻松了不少。等猴子猴孙打完一波，他大半管血就没了，然后召唤广智再打一波。广智真的是太好用了，有这一套东西在，风铃月影真的没班上了。最后随便打打都能过，走之前
前别忘了在这儿打坐，然后在这边一路滑雪滑下去，就能抵达极乐谷了。就此解锁下一张地图。到了极乐谷之后，往前走几步，就能看到这条熟悉的狐狸围巾。之前咱们在第2章的末尾曾经在视频中看到，书生在救下一只白狐后，因为梦见狐狸杀了自己的儿孙，就在醒来后杀了狐狸，做成了这条围巾。但狐狸冤魂不散，一直想要去问个明白，然后狐狸就跳进背包里，变成了这件白狐毫。它的文物原型是这件清代的 T 系韵文笔管，现藏于北京艺术博物馆。然后我们会变成狐狸，中途被怪打了会变回来，这也无所谓，推进任务的地点还远着呢，到那边再变也就是了。从这个位置往左后方走，能顺着一个山洞找到一个名叫浪里个浪的青蛙 BOSS。 怎么那么多青蛙呀，还浪里个浪？将来有没有波里个波呀？这个青蛙会放寒冰，非常烦人。不过现在有猴子猴孙了，就打花棍一波流就得了，剩下一点血给它磨过去就好。往另一侧走，则能找到 BOSS 不能，这位是大名鼎鼎的小西天拳王。我承认我打不过他，那么宗门之力还是有班上的。在这附近还能找到山东济南龙虎塔的素材复用。如果你要是在冬天赶在雪后去巡礼，那就和游戏里一样了。然后在醉叶塔林土地庙附近时，记得从附近找到这个瑟瑟发抖的斗笠人。之前我们救了他一次，这次他说冷，我们还得放个安神法再救他一次。他的下阶段任务在弥勒种瓜的洞里，我是根据别人的视频攻略找到的。这洞太难找了，我救了他2次，他恩将仇报要干我，这我能忍。但是这个人太灵活了，而且经常变身火轮子，用定身法加猴子猴孙，根本没打到他几下。变身广志基本上也没打到他几下，最后硬是靠着躲快慢刀，用轻棍一下一下敲死了。行吧，狼狈归狼狈，就我这样的能过就不错了。然后弥勒就在这个山洞里教了禁字法，后期打黄梅是很好用的。洞里的这尊佛像还是刚才蓝田水陆庵的那座，复用不知道多少次了，不细说了。回到醉叶塔林继续舔图的时候，又看到安岳石窟的无头菩萨了，但是他又给镜像过来了，这是怕为我们认出来吗？附近还能捡到一种新的酒，叫做琼浆，它的文物原型便是唐代文物兽首玛瑙杯，现藏于一票难求的陕西历史博物馆。附近还能遇到一个老人参精，打死之后给了精魄装备，还给了一些千年人参的种子。之前采药的时候我也得了不少种子了，是时候把这些种子用上了。所以我们得去苦海北岸打陈龙去。打完陈龙之后，这货开始在水里撒大泼了，这很有我打不过虎先锋在雪池边撒大泼的神韵。他说要吃一颗虚狗的丹药，这个好办。缩地回卧虎寺地窖找虚狗打几个招呼，他就把丹药给我们了。然后陈龙很高兴，给了我们一个画卷，这个画卷可以将我们传送到六丁六甲村，这是陈龙和他的兄弟姐妹们所建造的一个世外桃源。帮我们炼丹的虚狗和升级葫芦的申猴都能在这边找到。除此之外，大名鼎鼎的银虎就在这个村子里打铁，他能给我们升级装备，还能挑战他。这个我们先不打，等将来学会了逃课打法再说。现在的当务之急是把种子交给陈龙，让他先给我们种草药，过几天再来拿。陈龙背后的房子就是浙江景宁14寺的三清殿，具体详见我三清殿那期视频，之前做过详解。这里我多说一句，在道家理念中，六丁六甲和12生肖之间有着很深的渊源，难怪村子叫六丁六甲村。现在我们已经见过了4个生肖，至于未来那8个在哪儿出现，且让我们拭目以待。现在我们回到极乐谷继续舔图，如果看到这一个巨大的尸体，记得拾取一下，将来有用。另外在附近打焦面鬼王的时候，附近应该还有一座河北保定涞源县的花塔，预告片出现过，但我这次怎么没找到呢？在焦面鬼王倒地的时候，我们不难发现焦面鬼王穿的衣服也是我们熟悉的千里江山图。之后我们又用航拍视角看了看，确实没找到这座花塔，倒是再次找到了山西晋城玉皇庙中的亢金龙塑像。我计划国庆之后亲自去一趟泽州玉皇庙，顺便跑跑晋东南和河南安阳，把该拍的拍了，该更的赶紧更了，尽快回归旅游系列才好。中途还绕到了这道门，门的素材都是复用过的，这里不赘述，但两边的怪是真够分的，要是没有广志，我看这个家得散了。最后打到小雷音寺的门口，这边能遇到一个魔将劫波，一看到这个名字，我总会想起鲁迅先生的2句诗：渡尽劫波兄弟在，相逢一笑泯恩仇。然后我们说这个 BOSS 这倒是不难打，召唤出一堆猴子猴孙，然后给他定住了抡花棍，豆攒多了就来个蓄力重击，到最后他没什么血了，直接请广志重击收尾，齐活。
宗门之力又没有班上了。这下子小张太子旗下的4将就全都被我们给收拾了，但是还得去交个任务。现在我们回到浮屠界下层，找到小张太子，就可以交还4将的任务了。此时的小张太子已经不再意气风发了，他把自己的枪头都送给天命人了。这是一件可以铸造武器的材料，铸造出来是这个样式的，是枪类武器，能加戳棍伤害，但是我目前只会玩一点劈棍，所以还得换回出云棍。都到这儿了，还没个更好的武器吗？趁着整备装备的功夫，我们就把手头新得的几件珍玩解说一下。奈雪之的文物原型是这种清代的竹浮尘，这个是在拍卖网站上找的图，但好像不能买了。如果能坚持到现在，不得让天命人买断货了？铜佛坠不知道为什么我有2个，它是一尊唐代的文殊菩萨造像，原版是白玉石材质，在游戏里被改成青铜材质了，现收藏于西安碑林博物馆。最后这件雷火印大家应该不陌生，它就是曾在葫芦仙人桌子上出现的秦代铜池虎纹镇纸，拍卖网站上也能购买，价格供各位参考。我们历经无数艰难险阻，终于打到了小雷音寺的门口，整个第3章的故事也终于可以收个尾了。要知道这里拥有豪华版的玄素，那绝对是看点多多，值得一看。我看下一期直接快进到黄梅的大雄宝殿得了，咱们好好解说一下大雄宝殿的内部陈设，至于第3章其余的部分就往后排一排也就是了。相信我，每一期都会很硬核，绝不会辜负各位的期待。我们下期见。